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真情履历，我是主持人华轩。在日本流行一句话叫做一生玄命，就是把自身的热情还有职业当成一生的志业。今天介绍的这位来宾，他来自台南，是一位旅职人，叫做阿春爸，一起来看看他精彩的人生故事。 Hello， 大家好，我是阿春爸。那为什么会叫阿春爸呢？因为家里面养了一只胖胖的白猫，我叫它阿春啊，就是比较乡土的名字。那因为我养它呢，所以很自然而然我就是它的爸爸，那我就叫阿春爸。哦，那目前在台南都做一些要关于在记录台南的这一部分的工作哈。那之所以会一直想做这些事呢，主要也是想说，哎，能够让故乡台南的东西能够被多一点人看见，它更多的面向。在记录台南的这几年下来啦，其实会发现说，这边是台湾保留最多老的东西的地方，包括老的房子，然后老的记忆，还有一些老人家。但是它也有很新的东西，那有年轻人回来，那有新的文创，那两个东西结合在一起，我觉得是一个台湾还蛮特殊的一个地方。那包括我们比较少让人家看到的，像自然生态的部分，包括地景，你像靠近山的那一个部分，都有一些白垩土的地形。那时候有一位导演，他都跟我们讲说，白白的山上就会有天使的存在，不是说，让我们看到的好像就是一片恶地，没有生机，其实都是有天使的存在。在2012年6月那时候呢，就突然间在网络上面看到一个英国的摄影师吧，那他有拍了一些比较类似像这样子的东西，那就开始去研究它。那也就想说，哎，是不是可以把台南做一个类似的呈现方法？那就挑了很多个点，后来筛选出了大概88个地点，就是景点，然后把它做一个小星球这样子拍摄的呈现。我很喜欢陈静峰讲过的一句话，就是努力不一定会有成果，但是呢，你不努力就一定没有结果。日本旅行的时候呢，他们都会把一些具有专业技术、充满热情的人叫做职人。而今天的来宾呢，是连台南市长都说赞的专业旅职人哦。欢迎阿春爸，阿春爸你好。Hello， 嘿，华轩你好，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阿春爸。你明明就很笑脸，为什么要叫阿春爸？因为我养了一只猫了，它叫阿春仔，就是很乡土的名字。哦，所以你是阿春仔的爸爸。对对对对对，所以就这样子叫自己。我们知道你是道地的台南音啊嘛，我自己本身也是在台南。你知道台南其实说大不大，说小不小，它总共有37个行政区域。对，你很少有一个人哦，可以把台南自己的家乡介绍的具有深度，非常非常的详细。你包括说，37个行政区，你都到处的走透透，是什么样的契机让你决定这个在地的年轻人要在这个台南生根？应该是说。有一阵子，那时候在跑业务的工作。你之前是做什么工作？那时候在我哥哥的公司，我在做那个办公家具的设计，然后就一定都要去跑一些公家机关嘛，那就会到一些偏乡比较小的国中小学要去放 DM 之类的。那去了之后呢，就会跟那边当地的一些老师他们聊天，然后他们就会跟我讲，哪里有什么，哪里有什么。那其实，在这样子开车在整个台南这样绕跑业务的过程里面，也就发现说，真的有很多好像以前没有人告诉我们的地方啊，为什么都没有人跟我们讲？可是它明明就很漂亮，那就开始这一段记录的过程，也就是说没有很认真在跑业务啦。以前的业务工作就好像是一边工作一边旅行。你因为台南你也知道有很多小巷弄，然后可能柳暗花明又一村的感觉，所以你在跑业务的时候也发现，这个地方对于我来，虽然我是台南在地人，但是还蛮新鲜的。印象当中你是2011年开始你的部落格生涯吗？
2011年那时候开始真的有比较认真的去写。那其实在开部落格那一段时间，就开始把那时候出去的时候把一些拍的东西啦，慢慢的把它放到那里面去。那有时间就写一点写一点。那之后呢，开始大概有一段半年的空窗期，那时候比较忙，就完全没有写。可是就还是会有人说，你怎么最近没有放一些跟台南相关的东西？那个是一个动力。我们想，原来还是有人看的。你的部落格其实不简单哎，你这样利用闲暇之余慢慢写，创下了百万的浏览人次。那大家对你印象比较深刻的是那种360度那种感觉，小星球，就是每一个台南的地方特色，不管是古迹啊、美食、店家，你都把它制作成一个非常特别的这个小星球。这是什么样的一个发想？那时候其实刚好有一个电影叫做《不倒翁的奇幻旅程》。那是也是在地台南左镇出生的一个导演，那林福清导演。那去看了那一个电影之后呢，因为他有很多场景都是在左镇拍，然后结合一些动画的部分。那时候就看到说，有一个很类似的构想，也是一只白色的猫站在一个尖塔顶，那就觉得，然后又刚好看到一个那时候应该是英国的摄影师的作品吧，他也是拍类似的东西。那我就想说试试看是不是也可以做出一样的感觉，然后就开始去收集大概台南108个点，然后再从里面去挑出来88个，然后把它汇集成上下两部的影片，叫做我是台南人，我喜欢台南，这样子的两部影片。很多人看到这个影片的回响还蛮大的，因为其实你说用这样的一个手法来介绍台南，那每一个地方都是一个独特的小星球。这个创意其实还没有人就是说真的把它运用在旅行的这个深度上面。那你是怎么去分类这些星球的？其实我就一直把台南，它现在合并了嘛，对，合并之后37个区其实真的很多。那我就把它分成4个部分啊，山跟海，然后还有乡村，还有原本的就是古城，就是这4个部分下去做这个星球的分类啦。那当然说拍星球的时候有一个比较麻烦的地方，就是你要去找到一个适合当地的地标，也就是大家一看就知道啊这是哪里。哦，比如说艺载京城之类的。对对对对对，那个有很多，之前有开过一次摄影展，那就有很多小朋友就会比着那个照片说，妈妈妈妈，这个是我们去过的地方，那你就会觉得说，原来大家去看这个东西是有趣的，是好玩的。台南的运底真的还蛮深，因为我们以前在那个历史课本有写嘛，一府二鹿三艋甲，那个府讲的就是台南府城，然后它有很多，你会觉得发现这个地方很奇特，它有传统与创新，然后这个世代交替之间都有不一样的文化冲击，所以当你这个少年郎呢决定要在地做这样的一个观光推广的事情的时候，你去拍这些老人家，不管是传统制香的这些或工艺，他们一开始的心态是很接受，欢迎你来拍吗？还是想说，这少年郎会冲啥呢？有啦，其实比较很开心的接受我们去采访去拍的也有。那也会有一些，比方说像那时候有一个比较有趣的，应该是昆宾贝尔，就是吴米勒的主角昆宾伯。但是昆宾伯人很好，他来者不拒，而且都笑眯眯的。但是昆宾嘛，就比较真的就很台南个性。台南是什么个性？他比较像台南人，他比较像就是讲话很直接啦。像我那一天去拍昆宾伯的时候，他在田里面，然后昆明嘛，我们大概也见面过2次吧，跟他不熟，可是他就一直跟你聊天，就开始说昆明贝尔的不是，说他做工作瓦勒策啦，就是说他都很会偷懒，很喜欢聊天这样。然后讲完之后，他就问我说：“你来干嘛的？”然后我就跟他说：“我今天是来记录那个昆明贝尔在夏天的那个状况。”然后他就跟我说：“少年郎翕这就要创啊，不爱翕这行快，翕这头好。”大概是这样子的个性啊，乡下的阿姆。对。可是他虽然会让你觉得说，他也恭维，他也恭安呢，可是其实都没有什么恶意啊。那是他对于你的一种关心。
对，只是他们不太会去表达。台南人真的很热情，包括你说那个导演在左镇拍的那个，其实左镇就是一个希拉雅文化的地方，所以你可以发现到说，哎，其实早期的这个平埔族啊，还有就是从清朝时期来这个府城生活的这些人，其实他就是一个文化跟民族的大熔炉，就是在这个地方。对，所以你虽然是在台南出生的，可是你会发现到说，你真正当一个旅职人去深耕这个地方的时候，你发现根本就跟宝藏一样挖不完嘛。可以这么说，因为在我在那边生活了大概，可以讲出来嘛，讲出来就知道，大家就知道我几岁好了，三十多年。啊，之前也住过高雄，也住过台中。可是后来还是回到台南嘛。为什么你这么爱台南？回去之后还是觉得住在那边比较舒服啦，因为干什么都很方便嘛，啊也不会说太乡下或怎么样，然后骑个摩托车可以每天这样晃啊晃，还蛮悠哉的啦。其实台南跟高雄一样，都是平常都是以这个机车代步吗？高雄后来比较没有，可是因为它很工业化，它跟台南比较不同。其实我还蛮庆幸是出生在台南啊，就是说，你想要到比较热闹的城市去，也不会太远，然后你也可以像乡下孩子一样，随便走两步，你就有一个田里面，你可以去玩，或去那个圳高里面去玩水。它就是就像你讲的88个小星球，你可以从山玩到海，从乡村玩到这个府城，或者是一些古迹名胜，历史风情全部都是一应俱全。对，而且车程都不远，大概就是都1个小时左右的路程嘛。除了你这个12年拍的这个小星球影片，就是上下集有引发回响之外，我还印象当中，2014年你真的很疯狂哎，在夜市做了什么事情啊？超轰动的。那个是一个算是意外发生的一个想法啦。那时候在帮观光局拍花园夜市的缩时摄影，就是说，从他开始摆摊，一直到晚上深夜收摊，然后整个夜市的空地从很多的东西变成，然后又扫干净，这样子的一个纪录片。那时候刚好是冬天，一直躲在那个楼上拍，很冷，然后就刚好看到底下说，是有那个一点一点亮亮的这样。那时候我女朋友陪着我拍，她就跟我讲说，如果有很多人在底下拿着手机拍字，拍不拍得到？然后我就说，很难说，不然你下去试试看好了。然后他下去之后，我就先用一个人、两个人这样子拍了2张，好像可以。然后那时候就把这一个构想告诉了观光局长，观光局长那时候是陈俊安，安哥，他就很开心跟我说，你就试试看啊。可是他就只跟我说，你就试试看。可是我就想说，试试看，但是我要几个人。然后算一算之后，找了那个很会涂鸦的那个朋友来帮我放样之后，说大概要500个。我想说，哇，可是时间很赶，只有一天半要号召500个人来排字。对，那你是怎么办到的？就拜托了一个，也拜托了一个记者大姐，在那个《中国时报》上面有稍微写一篇小小的这样子的计划的介绍，然后再赶快在粉丝页，那时候粉丝页大概还不到10万人吧，那时候。可是很多人对这个计划都很有心，就很有兴趣啦。那你排出来的字显现出来是什么？显现出来就是花园，然后 NO.1 就是 No.1 嘛。后来就是这样子拍出来，那拍出来，也呈现了那个在缩时摄影影片，那也拍了照片。结果这张照片呢，我记得去年吧，美国那个 CNN 电视台他们在播那个台湾夜市的时候，还有把那一张照片拿出来一次。对，只要有心，你其实可以耕耘出不一样的结果。其实，在台南，它虽然它的蕴地很深，但是如果你只是照传统的玩法的话，你会觉得，不就是这样吗？就拍拍照。但是你透过刚说的小星球影片，或者你说的这个夜市排字点灯，就是大家这样聚在一起，我觉得对于台南这个观光印象又有不一样的亮点。那等一下下节回来呢，阿春爸跟我们分享一下，台南竟然可以从山玩到海，要玩什么？稍后马上回来。
南真的是一个有山有海的好所在，真的是好所在。因为你就像你讲的，你可以从这个府城市区啊，一路可能不到一个小时就可以看到丰富的景象。先从海来讲好了，我以前骑车很喜欢骑这个台十七的那一条路，虽然侧风很强，可是沿途你可以看到的风景，真的就是那一种好像是有余温，然后就是不一样的盐田的风光。对。其实台十七的话，就是台南沿海的一条公路嘛。那如果是从北部、中北部下来的话，就是第一站到北门，我觉得一定要停下来看一看了哈。对。第一个就是说，除了大家应该都很了解的那个金仔角盐田以外，然后还有那个红通的故居，大家可能比较不熟悉它这个地方。对，因为大家北门就会讲到，就是真的是拍照拍到烂掉了这个水晶教堂。可是我们就是想说，到底到这个海岸线哪一个景点是你们台南人推荐看夕阳最 number one？ 因为我之前去那个金仔角盐田看到夕阳，我真的快差点哭出来，因为这夕阳映照在那个盐田的时候，因为盐田它表面上还有一些海水嘛，对对对，哇，这个双夕阳的感觉很感动。你觉得还有没有什么地方是胜过这边的夕阳？其实金仔角的夕阳，我必须说实话，真的就是台南最漂亮看夕阳的地方，可以说是 number one 的地方。对，而且它每一年在12月31号，我们台南都会有一个举办一个送夕阳的活动，也都是在这里。嘿，其实金仔角盐田，不管是其实它最精彩的时间应该是夏天呐。夏天你如果每天都可以到那个地方去拍，每天去看夕阳的话，每天的云彩的颜色啦，或者是看的感觉都是完全不一样的。然后一直到延伸下来到秋冬季的时候，那个黑腹燕鸥。就是整群的，像成千上万只，感觉上如果远远的看呢，哈，有一点像一大堆的蚊子的感觉，可是就像鸟张开一张很大的网，它会在那个北门西湖的上方，就这样子一段不断的上上下下，像波浪状这样子，那个是很美的，跟连那个什么国家地理频道都来拍过。所以我如果从中北部下来，我第一个景点可以去玩台南的海，可以先玩这个北门金仔角盐田嘛，然后还有那个红通的故居。对，讲到红通的故居，它应该被称之为是台湾的毕卡索啊？为什么？可是这个在我们的课本里面好像也都没有看到过。对，以前并没有读过这样的一个人物。那也是后来在有一次，就是在附近，我在找一些比较冷门的地方，然后进去到那个村庄里面，然后进去之后就有一个纪念馆，然后里面放了一些他的就是复制画，因为他现在真迹好像也不多了，然后大部分都在美国。那有一个阿伯呢，他就很热情的，因为他也觉得说，我们这种小村庄这种些收宅哈，那么会有年轻人来这边拍照，在这边走来走去这样。然后他就有跟我讲一些关于红通的故事，那个大概是在我们出生之前，他应该是在民国60几年的时候，那时候比较轰动一时的。那因为他有一个很艺术家性格，他以前听说他晚上自己画完之后，他会是把整堆的画拿出来外面烧掉的。他还蛮要求完美的那种性格。他说那个是要献给鬼神。他是这样子讲的。但是我是觉得后来听很多他的事迹之后，那时候他被称之为一个什么灵异画家这个名字，但是我觉得对他来说有一点不尊重。应该是说因为他艺术家性格，所以他不希望他在作画的时候被打扰，所以他会讲出一些比较鬼怪的事情来，让大家不要靠近他，不要靠近他的画室场所。对对对。那我们这样子从盐田玩玩玩玩到你刚刚说的这个台湾毕卡索红通的故居，然后接下来我们再往南走的话，我们可以看到什么样的海岸风光呢？如果再往南走，其实将军的马沙沟的沙滩我觉得也不错啦。那里现在开始有人比这个铁人三项了。对，因为它是整个台南县，虽然台南市啦，因为沿海其实有很多沙滩，但是真的比较能够下去玩的，比较安全的应该还是马沙沟了。我们小时候真的都是在马沙沟海水浴场玩，那直到后来它中间有一些就是比较没落，那现在又开始
对，因为他们说马沙沟它相对来讲的话，它因为它地形的位置，所以它的浪比较不会那么大。对对对。你在从事这一些，比如，可是对于冲浪客来讲，他可能就没有什么学。他可能就没有那个兴趣了。但是，一般戏水的话，真的是比较安全的地方。好。对。然后再继续往南走的话，想要吃海鲜啊什么，到七股啊。哇。对啊，然后就可以到。可能你也去过吉西点那个地方，对，国盛灯塔。但是我对国盛灯塔的印象呢，只有两个字，就吃沙。然后除了吃沙，还是吃沙。我们骑脚踏车过去，想说我们要极北、极东、极西、极南，台湾四个极点的灯塔，我们都要搜集，就发现。骑脚踏车骑不进去，要用牵的，因为它开始就有一种进入沙漠。对对对对对，我们下午的时候，尤其是夏天的时候，下午我们都很喜欢去那边等夕阳，那个算是很秘密、很秘密的景点，对台南人来说。我一度找不到国盛灯塔点我在那边的这些有点像是查那楼，嗯哼哼，绕来绕去像鬼打墙一样，终于好不容易才找出一条可以前往灯塔的路。哦，因为那边有很多那个就是。有点像沙漠化的感觉啦，然后它的沙滩就是一直往里面去侵蚀，那所以有一些路其实都被沙给盖起来了。哦，所以那时候如果你稍微往台南的南部的海边走的话，你还可以除了你刚刚说的这个 number one 的金仔角盐田看夕阳之外，在国盛灯塔这里的夕阳也是还蛮，也是很漂亮，有很多就是比方说喜欢拍照的摄影师啊，还有一些。拍 model 的，他们都会去那边取景，也是婚纱的热门景点。但走一走，肚子就饿啦，一定是想要去吃一些，就是你说的鹅啊。我看到那个鹅啊，他们很海派，就一笼就给你，然后直接就是自己烤。对，那时候在搭那个西湖的游船啊，那西湖的游船有很多船家，他们都会提供那个当地就是很新鲜的鹅啊。然后大家在船上的时候，或者是回来，你出去游完西湖回来之后呢？他就可以在那边烤给你吃，这样，或者你自己烤也是可以的。我是一个鹅啊控，所以我每一次去一定是要吃了一篮才很满足。那这个海边的话，你可以玩水，你可以坐船游西湖，然后你可以去吃到最新鲜的鹅啊，然后你也可以去造访红通故居，这听起来都很有趣。那海的部分很丰富，山的部分的话呢，其实我还蛮有私心的，因为我其实的故乡，爸爸故乡在白河，那白河离关那岭还蛮近，很近，所以我们以前去拜拜的时候，顺便就会去玩。其实关子岭哈，关子岭现在我觉得啦，大家都会想说，我们冬天再去泡温泉就好。对啊，那个泥浆温泉很有名。对啊，但是其实它从我觉得一年四季都可以去啦，因为现在它的登山步道什么，其实也都做得还蛮完善的。对，嘿。可是大家就是三个嘛，拜拜嘛，吃安阿给嘛，哦对，然后泡温泉，然后顶多在隔壁附近的东山鸭头去吃那个。美食，那你觉得这些地方大家都印象当中是这样的旅行方式，你有没有什么不一样的私房景点？如果愿意走路的话，其实到东山也可以稍微走一小段咖啡公路，它那边有一个地方，有一个地方叫天池。天池是一个自然景观形成的湖泊吗？对，就一个小小的池，小小的池塘，然后它在就是种满咖啡的那个步道里面。那你如果幸运的话，你还看到，可以看得到远方有一些山，就是云慢慢的爬过来，然后往下的那一种云瀑的感觉。这样来说，咖啡公路其实是还蛮适合一日游，还是两天一夜游吗？两天一夜我觉得会比较适合啦。比方说，你第一天去慢慢的走这一些步道，然后终于去找到那个隐藏在里面的天池嘛。到那边你会觉得与世隔绝啦，就是你听不到什么。其他的声音就是只有，对，在温泉街道那边真的还蛮人声鼎沸的。对对对，就完全是两个世界的感觉。那走完了累了下来，有很多风格都不一样的咖啡馆，你就可以挑一间你自己喜欢的，哦，休息一下，然后喝个咖啡什么的，哦，然后到了晚上呢，就去找一间喜欢的温泉旅馆去休息，泡个汤，哦，就可以在这边住一晚，哦，那隔天早上。再起来，然后去绕一绕关子岭，有很多的景点，然后再
去吃个丰盛的阿给大餐，然后再回家。我还有一个在东，就是这个咖啡公路很喜欢吃的，就是它的那个熏龙眼干啊。哦，桂圆。哇，那个真的是好棒，还是在用传统的那个方式在熏这些龙眼。对，现在还是有很多啦，所以现在其实有很多那个一些来旅行的人，他们会希望说可以去更深入的去看这个地方。那我之前也带人家去看过那个他在烘龙眼干，嗯，那个农场哦，那个大哥，他大概都是在6月份一直到10月份这一段时间，他们会用就是很古法的方式，以那个叫烘龙眼干，那个叫炕哦，就在那上面这样子，每炕几炕这样子，在那边翻，然后用龙眼木下去烘，嘿。那个你去看的时候，你会觉得说哇，怎么会这么辛苦？就是用手自己慢慢的一直前面的拨到后面，后面的再拨到前面，上层换下层这样。所以这边可以考一个小小的问题，就是一斤的龙眼干要用几斤的新鲜龙眼来烘成？我觉得大概至少要差不多10倍吧，10倍的量。对，那你概念还蛮不错，其实大概是在9斤啊。嗯，就是9斤的新鲜龙眼才能换1斤的龙眼干。哇，阿春爸，你讲到这边，我真的口水都流下来，因为真的是有在刚好对的时节吃到这个新鲜的龙眼干。那等一下呢，夏姐回来，我们刚聊到的是台南的山跟海。那么如果从乡村走到这个府城，还有什么秘密景点呢？稍后马上回来分享哦。提到了台南的乡村景致呢，大家印象最深刻的就是嘉南平原啦，还有一部电影《无米勒》，就像刚才这个阿春爸跟我们分享的昆冰伯跟昆冰嫂的故事一样，这个乡村风景啊，就是我们以前在白河的时候也是种稻田，但是大家想到白河就会想到那个莲花季，那个莲子跟脑混嘛。那你觉得如果以这个想要比较宁静，不要人声鼎沸这种乡村旅行的话，有推荐台南哪些地方？如果刚刚的白河啦，我们就讲一个点就好，有一个叫做少安厝，白河少安厝的地方，那是一整条马路，那两边一边是稻田，一边是莲田，所以你要去对时间，就是大概6月份阿伯乐开的时候，啊，一整排都是阿伯乐，那个是很漂亮，可以，我觉得不输给花东。哦，但是它的这个花季好像也不长，是不是？阿伯乐花季大概2-3个礼拜左右，哦，所以要去的话，要就是大概六月份到7月份这一段期间，那个时候刚好稻子也结穗，所以你就可以看到金黄色的整个的稻田，然后还有一整排金黄色的阿伯乐，然后另外一边如果你起得早，因为莲花早上开嘛，过中午它就合起来，所以起得早，你早上另外一边还可以看到很漂亮的莲花。哇，而且你知道那个旁边农路一定不可能是那种上下蜿蜒，所以你如果租个脚踏车，对，然后在这个清晨时分的时候，哇，那个感觉，那个是真的非常非常的美。记得一定要6月哦。那另外还有那个，我看到他们也很喜欢拍，除了阿伯乐之外，有一个这个木棉花隧道，好像也是台南最近，对，也是在算是白河啦，它也是在林初皮的木棉花道，那个也是现在也很多人的啦，那个现在不能算是秘密景点，对，因为它被票选为什么？哎，全球什么几个最美丽的花道之一。对对，那你有没有一些真的你觉得一定必去，就是身为台南人的骄傲必去的部分？林初皮的木棉花道呢，其实在往里面不远，你就可以到后壁的土沟了。哦，最近其实大家讨论度还蛮高的。对，因为土沟，我从认识他们大概在2012年吧。认识他们也已经好几年的时间，那因为那时候开始做小星球的时候，嘿，对，那时候是认识他们的，然后后来去了之后跟他们熟，他们也聊了一些故事，就是原来他们原本都不是台南人，他们都是南艺大那时候的研究生，然后就跟着老师，他们那时候有一些社造的工作，跟着老师来到土沟，那时候的土沟真的有一点像他的名字的记忆。臭臭的水沟的感觉啦，没有什么人会到那种地方去，啊，他们在那边做社造，把这地方改变成现在这个模样。你觉得现在这个模样的旅游亮点在于什么部分？是在人情味，还是说他们社造了整个空间的规划感之类的？
其实两个我觉得都有，而且他们结合的我觉得相当的好。他们第一个的 slogan 其实就是说农村是美术馆，然后美术馆就是农村，就是像地景艺术的感觉。对，然后他们的另外一个说法就是说，整个美术馆呢，你的里面的艺术家就是在地的农夫，那他们种植出来的东西就是艺术品。他其实是因为这个概念而吸引我啦。然后另外一个就是他们不但是去那边设造，他们也自己把自己成为那个地方的一部分。因为这十几年下来，他们有好几个人都已经变成入籍在土沟，就成为真正的土沟人，在那边生活，在那边结婚啊，生小孩，目前好像还没有，但是未来我觉得会啦，就是他们都已经完完全全的融入当地，变成一个台南的新住民的概念。对，然后也就在那边跟很多的阿伯阿嬷每天在那边博啊弄啊博啊干净哦，那也让那边的阿伯阿嬷他们变成说，有年轻人回来，他们有一些比较新的事情可以做。你像他们第一年办的时候就有一些画展，然后画展画画的人就是当地的一些阿嬷他们。哇，就是村民变成艺术家。提到台南盐水嘛，大家都想到就是就那个风炮，然后大家就穿着雨衣安全帽在摇头那边跳来跳去。可是你们知道，就是在那边有一个天主堂，其实你也蛮推荐，因为那个天主堂真的太酷了。对，那个天主堂真的很酷啊。我第一次进去看到的时候，其实我一直在憋笑。你要抱着尊敬的心，对，要抱着尊重的心情进去。因为那一次进去就刚刚好那个里面的我记得是神父吧，他好像他是天主堂嘛，所以是神父。神父，对。然后因为他在忙，他就跟我说你自己进去看。然后进去之后我就觉得，因为他外观其实就跟庙一样，你会觉得怎么会把那个教堂盖成这样子。然后进去到里面之后，就也跟庙里面感觉也蛮像的，就画了很多东西，花花绿绿，然后还有插香的地方，然后就看到前面那一幅，就是你觉得就是似曾相识，最后的晚餐。那不是在意大利米兰，你必须预约才看得到。对，但是我们在盐水不用预约，只要神父在的话都可以进去看。哇，你知道米兰要提前3个月你才预约才可以看到那一幅画，还要付钱，然后你在盐水可以看到一模一样的吗？也不是一模一样，它是台湾版的。台湾版，也就是说他们那边可能之前吃就是真正的最后晚餐，他是吃面包，但是在盐水那一个他是拿着筷子在吃包子，然后吃空麻之类的。可是为什么要是入境随俗的概念？入境随俗也有啦，因为当时他们要在那边传教，其实我觉得还蛮辛苦的啦，大家都是拿香的，在乡下地方大家都拿香，所以他们会希望说用另外一种方式来让他们能够去接受新来的宗教。所以你看教堂里面也有插香的地方啊，就是感觉让他们好像也是在拜拜，但是主要还是要把他们的教义让这个就是这个区域的人民他们可以接受它，那所以当时也才把那一幅画变成台湾版的。以前的传教士真的是用心良苦，因为我们知道以前老人家的观念不像我们年轻人这么创新，他可能会有刻板说哦，新民五类垮哦，你按那走新民五类垮。对对对，所以你跟他们说什么天神啊、天父啊，那个他们可能比较没有办法去接受了。我平常是要拜的，我拜的是妈祖，我拜的是关公。那你现在说？你要我什么都不拿，然后好像就这样合十去拜一个没有形象的一个十字架，他们会觉得很亲切，说耶稣基督嘛，假包啊哦。对，然后也让他们觉得说嘿，假都啊，这好有趣。所以在这个乡村的话，或者是你看到一些就是一边一些旅游景点，可能是你。其实可能这个景点除了大家一般所知道像风炮这些体验之外，你到这个盐水的天主堂，你也会发现到就是不一样的风情。那如果我们再进一步回到大家比较常去的，比如说台南府城的市区的话，你觉得有什么新亮点可以介绍？府城在这几年其实有很多，比方说古迹修复的部分，
对，我们都去什么安平古堡、安平树屋，然后义载京城、孔庙。可是这些地方其实你去一次两次，再去第三次，你会觉得哎，到底可以市区还可以玩什么？但是这一些都是比较就是经典的，比较经典的真的是老古迹了哈。那比较近代的，比方说林百货啦，或者是公园路的321巷的那个日式宿舍群。而且现在他那边进驻了很多很多的艺术家，就是你进去你会觉得这里真的是台南市吗？我觉得彩绘变多了，以前来台南还没有看到街道上就是这些巷弄有这么多的彩绘。对，彩绘也是前阵子很红的一个因素啦。比方说像台南大学周边它有一些老建筑，它的背面他们可能会画上一些色彩，然后民族路上有一个教会的一整面的很长的墙，那也用诺亚方舟的那一种感觉去把它画了一整面都是动物的墙，而且它是找来一个就是涂鸦的，大家可能会想说涂鸦的那种可能很嘻哈或怎么样，可是它真的就是把那个嘻哈的感觉带到那一面墙上面去，所以还蛮新鲜的。我们一开始对于彩绘的印象可能还停留在你说海岸路，对不对？就是那一些老房子，然后你看到里面就是这些文青开始在里面进驻，把古迹做一些可能整修之类的。但是你觉得这个聚落可能已经太有名了，你有没有推荐一些就像你讲的新的这种文创的聚落可以去造访的？像刚刚讲的，其实公园路321巷就还算蛮新的啦，有很多人来，我跟他讲，他们其实都有这个地方，他们没有去过。那进去里面，他就离，如果你是搭客运去的话，下客运的车之后，走大概十分钟就到了，就在旁边。那进去之后，跟外面的车水马龙那种很热闹的、很吵的那一种是完全不同的。它应该算是比较绿洲的感觉。然后另外一个地方还有，也是那边应该要算是永康了，但是它跟市区的交界，跟市区的交界处，那个老兵园区也是老兵园区，它以前是一个眷村吗？哎，它是一个眷村，哎，然后在更早一点，那时候他们给它一个小小的另外一个称呼，叫做小吊井岭。小吊井岭是什么意思？小吊井岭，他们吊井岭好像是他们以前在大陆的一个地名吧。然后可能他们过来这边比较也会怀念家乡，那边刚好又是一个就是高低落差比较大的一个地方，所以他们就觉得这边跟那边还蛮像的，就给他们这样一个名字。那现在里面有一些简单的就是彩绘，然后还有最经典的我觉得是他那个千元大钞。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过，我还没有去那边造访，所以今天听到阿春爸对于台南的分享，我终于知道为什么连这个市长都说赞了，因为你真的是把台南啊，从山边到海边，从乡村到都市，你都是把它细分归类，然后透过影片或影像的方式去介绍台南。我真的很不敢说我是台南人了，经过你的分享之后，我想说我还有，虽然我是台南人，但是我还有很多地方没有去过，但是只要去follow 你的这个社群网络的话，就可以知道说怎么样游台南。谢谢阿春爸给我们的分享，谢谢你。谢谢。旅行的意义不只在于追求这个旅游的广度，其实还有追求的是深度哦。今天在访问阿春爸，让我觉得最感动的是他带给许多想要返乡的青年满满的希望。希望你喜欢我们今天的节目分享，更多精彩内容我们下次再见咯。